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小安频道。今天呢，我要来介绍的呢，就是这一支 BWFC 的一个鲁夫。那这一支呢，其实我在月初的时候就有跟大家说过，我非常的期待它。为什么呢？因为我自己个人呢非常喜欢和之国套装的鲁夫造型，所以我今天呢也准备了我10月抽的那一支一番赏的一个最后赏鲁夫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他们两只摆在一起，看一下你们觉得哪一只你们会比较喜欢。因为呢，我要拿出那一只的原因就是那一只是我目前为止最喜欢的一个和之国套装的鲁夫，然后还有一只就是我拿到2代鬼策啊是瑕疵的那一只，后来好像听说大家都有这个共同的缺点，然后那一只呢，因为我已经送给我朋友 Toy Man 了。然后就是呢，因为我任何一个抽奖的奖品啊，都是从日本寄出，然后寄给我朋友，就是他帮我由 Seven 寄出店到店给你们，所以呢，我就帮他打一个小小的广告，就是呢，如果你们有对任何公仔改造或是客制化设定有兴趣的话，你们都可以找他，因为呢，他也是非常厉害的一个原型师，所以呢，如果你们有任何问题，你们也可以询问他，就是也请大家多多支持，可以到他的粉丝团按个赞，我会把它放在旁边，还有下方我会放他的网址。那今天的主角呢，我们就回到这只鲁夫身上，因为大家都知道 BWFC 的作品呢，因为他们是比赛作品，所以呢，它基本上呢做工跟细节还有涂装方面一定都是蛮顶级的。可是呢，有时候会因为一些大量生产啊，而导致它的一些细节走样。所以呢，今天我就要马上来开箱这一只鲁夫来给大家看一下，看它这一次到底做得如何。好，那我们就马上开始吧，Go！好，那我在开始之前呢，我先360度转给大家看。然后我想跟大家说，这一次的这一支其实我没有到特别的满意。我不知道是因为大量生产的关系，还是他原本就打算这样子设定。它有一个小小的地方，我个人很不喜欢，就是它下半身的这个衣服的部分。它这边呢，其实塑胶感很重，我不知道这样子看大家会不会看出来，它是有一点怎么说，就是有一点像饼干的感觉。它这个薄薄的一片，然后就会让我觉得质感不是那么的好。然后再来就是它草帽的地方，我觉得有点做的太小了。这支呢有一个好处，就是它没有底台呢，其实站的也站得非常的稳。你们可以看到，它不太会轻易的倒，就是它至少是站得稳的。然后可惜的地方呢，我刚刚总共点了一下，大概3个吧。我先讲不错的地方好了，我觉得不错的地方啊是这边。它这里啊有做一个不同的色改，就会让你觉得有那个尘土飞过来，然后盖在上面的感觉。所以这个部分呢是真的很棒，就是很大的加分。我们现在来第一个可惜点，就是它的伤痕的这个地方，我觉得它做的有点奇怪，它只是用笔涂的，然后涂的比例啊跟它的形状有点怪怪的，你们可以看一下。第二个呢，就是它的手这边。这里就是它这样子的一个做工呢，就会很像可动式人偶。我自己是不太喜欢这个感觉。然后第3个点呢，我觉得就是它的草帽，我自己觉得有点小顶，而且它被娜美修补过的这个痕迹啊，也没有做的特别好，我自己觉得做的乱乱的。然后背的部分呢，细节也没有说非常的多。衣服的部分呢，渐层做的非常的好，可是因为材质我不喜欢，所以我刚刚才说我自己觉得这边有点奇怪。我个人是觉得这一次的头雕算还不错了，而且这种感觉的和之国系列也是第一次，所以算是还行啦。那我来给今天这一支 BWFC 的鲁夫一个总结，就是呢非常糟糕，我自己觉得非常的糟糕，因为我不知道用什么地方比对给你们看首先，你看衣服的部分，它做工跟细节没有做得非常好，还有草帽的地方，你可以看一下，差别非常的大。这边的细节涂装非常的好，然后它就算做这个手的地方啊，它也必须像那一只一番赏一样，就是因为这一只的关节真的太明显了，所以我才会觉得很不好。而且伤痕的地方，我刚一开始就说过我不喜欢，你看它的伤痕，它有点像是用笔涂的，然后再看一下这边的。然后再给你们看一下，我觉得整体来说已经不算是一个小缺点。我最不满意的地方就是2代鬼车。来，我先来给你们看 BWFC 这一支的2代鬼车，它是长这样，你们可以看一下。然后你们再看一下这一支，有没有看出它差异非常的大？这一支2代鬼车的细节真的蛮糟糕的，我觉得做的不太好啦。
这边其实有点不用心。然后还有衣服的地方，就是车缝线的地方，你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就是有点像笔图的，就是它这个缝线的地方。然后你看这边就有质感许多。虽然 BWFC 本来就比较小只，但是我觉得它也不至于做到这么的粗糙。整体来说啦，这一支大概我觉得80分就差不多了。我自己是不太喜欢。之后呢，就要交给大家去决定了。我自己不是很推荐各位去收。如果有想看这一支细节的人呢，你可以到我去年分享的那支影片，我去年就有介绍过它了。好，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影片呢，就到这里结束，我们就下期再见喽，拜拜。